来，今天是中华民国110年12月12号，今天是美丽登山队内洞森林游乐区的健行活动。我们现在进入内洞的步道，我们开始往前走了。 来，我们最喜欢拍照的大叔。来，吴鼎忠大哥，我们送导。早安，今天内洞森林游乐区一日游，我这次记得了，要到内洞。没有忘记哈，好。走中间哦，旁边很滑。 不要滑倒了。好，今天去哪里呀？我们去内洞，内洞，不要忘记哦。哇，醋树。来，今天去哪里？ 是的，会掉落山体。来，我们从内洞的瀑布往上行哈。这边呢一个凉亭，那左转是下停车场哈。直上的话会到内洞林道，那我们等一下就选择左转下去。比较容易哦。可以是啊，来，好
来那个大队长爬山，谢谢。给2粒啊，给米2粒啊，你安尼。大概要180到200多。他说他有人走到过来250。250哈，我以前买都买250。我们现在离开凉亭，往停车场的方向前进。上次坐火车是去哪儿啊？就是搭那观光，不是，是那个什么溪呀？好来，请让我拍个照来，靠边，然后来插空隙，好。今天是寻龙鱼大餐。哇，你吃啊？来下来，我们差点了。还有一只连书的。哦，云花服务这么好。对，好。哎呀，这个美丽这是光的什么？这干嘛吃？哎，那收不了这物件，你赶紧煮了有刚讲有卖姜。哎，寻龙鱼大餐，你不要吃，你赞。放旁边了。今天是为寻龙鱼大餐来的。哎，你不然我们之前10个人吃，这是药炖寻龙鱼，那个男的里面有2这是红烧寻龙鱼，这是盐酥寻龙鱼。一鱼3吃6斤多。哦，你看。6吃，一鱼3吃6斤多。
先去。来，1、2、3。到大罗兰，马家堡这里。接下来我们准备去取车。左边这个餐厅，喝咖啡，一杯咖啡100块，凉凉的也不热。好，今天的行程就此结束。我们今天去走了内洞森林游乐区的 O 型步道，再来中午我们到四季寻龙屿餐厅去吃寻龙屿，就是今天很丰富的午餐。那下午我们就到大罗兰这里来到大罗兰溪，我们先走大罗兰溪左岸海岸路径，那往前走呢1公里之后呢，跨过一个铁桥。走右岸的西龙步道，回来到大罗兰部落这里，结束今天的行程。过来。嗨，今天早上走了内洞，然后下午又走了西龙步道，中午又像吃了美食，今天是很完美的一天。谢谢大家对这个队员，好，大家很 happy， 谢谢队长的安排。我们今天吃了四季寻龙屿大餐，很棒。我连这不会被放。